你一定不会想到，自从我学会了用绞肉机来做豆腐，家里就再也不买豆腐脑、豆腐了，不用石膏和盐卤，1斤豆子就可以做出3斤豆腐，做法简单，一看就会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。首先，我们用4寸的小碗装入150克的干黄豆，清洗干净，再浸泡8个小时，使黄豆吸足水分，这样更容易出浆。直接放入绞肉机，搅拌上20秒，先搅成这种粗颗粒。接下来准备一个矿泉水瓶，装满水大约是600毫升，直接倒进，继续搅拌上2分钟，再用满1瓶的清水冲洗一下容器。接下来准备豆浆过滤袋，倒入搅拌好的豆浆，把里面的豆荚过滤出来，用力挤压，把豆浆挤干净。豆荚还可以做馅饼、炸丸子，千万不要浪费。然后锅中倒入过滤好的豆浆，开大火煮沸。在豆浆煮汁开始冒热气的时候，我们要用铲子不停地搅动，防止粘锅底。这个时候会出现很多的浮沫，我们用漏网给它过滤一下，这样就不容易溢锅。这个时候豆浆还没有煮熟，在出现沸点之后，继续煮上6到8分钟，把豆浆彻底煮熟，然后关火降温。利用这个时间，我们准备上一袋豆腐王，它是做豆腐、豆腐脑的专用内酯。150克的干黄豆加入1小袋，然后倒入少量的温水，搅拌至充分溶解，晾至3分钟，豆浆的温度降至85度左右，夹出豆皮，直接从高处冲浆，然后撇去浮沫，盖上盖子煎至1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非常光滑细嫩的豆腐脑我们就做好啦，成本不到3块钱就可以做出一大盆，作为全家的早餐。接下来准备自带的豆腐模具，把豆腐脑舀入模具中，把布子整理整齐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道家常美食，点击关注和收藏，想吃不会做的时候可以随时找到我。盖上模具盖，再压上一个重物，压上15到20分钟。时间到了，可以发现已经下降了1/3。操作真的是非常的简单，一块抠抠弹弹、豆香味浓郁的嫩豆腐我们就做好啦。150克的干黄豆需要加入1200毫升的清水，只要掌握好这个比例，新手小白也能做出这样非常好吃的嫩豆腐以及豆腐脑。自己做好吃健康又卫生，只要家里有豆子就能做。喜欢的朋友赶紧一起做起来吧。